我们是在来的飞机上，然后看到一个报纸，报纸上写说这趟火车22号首开，然后看到是直通滑雪场嘛，也挺方便的。我觉得带小朋友方便比较重要，所以就选择直接就是在下了飞机就立马把票就买掉了。我觉得车厢环境很不错啊，就是整个车厢非常干净，而且现在座椅也蛮舒服的。在我们墙壁上还有文化角啊，这个文化角上面有长条形的纸条，下边都印有二维码，旅客可以拿出手机来扫一扫。二维码里边有哈尔滨以及亚布力景区的介绍，还有我们美食的介绍，以及我们列车的换乘时刻。我们还设置了防尘布，这个是为了旅客专门存放雪具用的。